腦係快過人腦100萬倍，而佢100萬嘅電腦係可以夾埋一齊做嘢嘅，online係等於1億倍人腦嘅進步。喂，20-30年人腦所有 property 將會俾電腦學晒，即係咁樣。蕭若元的情況跟美女專家永lau將類似，背後的慘重之夜不清晰。哼哼聲熟讀二戰歷史，圖靈設計了，加上人腦思考配合，破解德國密碼通訊。現時的電腦加密技術，超級電腦也未能破解，因此資訊發達者會是建基於電腦的有限計算能力。如果量子電腦研發成功，所造成的震撼將會比千年蟲更深。關於模糊邏輯，坊間較為認識的是80-90年代電視廣告裏的模糊邏輯電飯煲。傳統序列計算電腦處理圖像辨識，需要分析大量影像資料，將影像轉成數據，有多種演算法、歸納法，只是指處理數據群的方法。哼哼聲雖然科學知識不足，仍能用常理推斷。機器有其局限性，生物有自由意志，創意空間無限，電腦則受程式限制。在1968年，一位青年科學家研究核子強作用力時，發現數個世紀前的方程式正合用，弦理論因此誕生。注一米米香港2014年5月29日逍遙遊。注二薯條啟動後較不費力，是因為動態摩擦力低於靜態摩擦力，而不是薯條輕了。唔好客氣喎，我膊頭真係幾好枕㗎喎，你真係。咦，到咗啦！